圣诞快乐 ，Merry Christmas！ 银雕活氧动动机没有电源无法启动，换了保险丝后仍没有通电，花了一番功夫才拆下控制板，检查后发现是下控有零件烧毁了，维修后测试可以动作了。全机内外吸尘清洁。 启动测试。组装并将各部件调整润滑。 圣诞快乐 ，Merry Christmas！